是否有老车灯光不够亮的问题呢？看一下这个雾灯，相信都看不。来看一下不一样的雾灯吧。我们开启我们的雾灯哦，近灯、远灯，看一下打出去的光跟照明的状况。近灯、远灯，有没有看到？下雨天最怕什么？最怕的是白光透不过去。现在白光跟黄光，Hanson哥一次满足你。赶快加入 Hanson哥的聊天室，跟 Hanson哥一起讨论，到底什么样的灯光是适合你的又安全的？尤其是夜间的骑士，你的安全由我来守护。请点击首页的这个链接。